韩国型男 Super Junior 成员崔始源近日在香港忙着拍摄新电影《赤道》。9月13日晚，在戏中饰演特警的他在尖沙咀拍摄一场驾驶摩托车的飞车戏码。已经在香港拍摄一段时间的他也习惯了半夜拍戏，精神很不错。崔始源一身西装打扮，为了更显成熟魅力，还蓄起小胡子，相当的有型帅气。不过穿西装拍飞驰戏可就有点苦堪言了。为了秀出崔始源帅气的模样，拍摄时甚至连头盔都没有戴，真是让粉丝们担心。不过还好有钱嘉乐担任该片动作指导，神色紧张的认真安排走位，确保安全。崔始源也是在铁马上试了又试，相当认真，这才让人舒了口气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